像有奇怪的人。去逛街啊！哦，那你知道吗？我看到一个很喜欢的鞋子，哎，可是好贵，我就没有买。是哦，好啦好啦。哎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哎，小雨，我要回家了。哦，好，拜拜。但是吃坏肚子吧？还是中午的海鲜不新鲜啊？不知道，之前也没有这样啊。晨晨啊，这边电梯都故障了，你下来带我。哦，好好好，好，那你先去，慢慢先去。好好好，好，拜拜。晨晨，你的门打不开，你再等我一下。